是高高在上的丞相府嫡女，夫君更是权倾朝野的摄政王，可她却不懂珍惜，帮着渣男贱女算计摄政王，最后落得众叛亲离的下场。危急关头，她一直嫌弃的摄政王却以命守护，最终惨遭万箭穿心而死。兰溪抱着荣誉的尸体泣不成声，她发誓，如果有来生，她再也不会算计荣誉。荣誉做噩梦了。南希唇角抿得泛白，心头又是一阵钝痛袭来。本王的存在，当真让你如此难以忍受吗？荣誉，我有话跟你说。他不知南希要说什么，说这辈子都不会喜欢他，还是宁愿死也不愿意看见他。荣誉不敢面对，只是攥紧拳头说：本王不想听。你必须要听，你若是不听，我就写一封休书给你。王爷身份尊贵，权势滔天，容貌也生得如此俊美，怎么就在我这棵歪脖子树上吊死了呢？你不是歪脖子树，那我是什么树？王爷，南二姑娘来了。妹妹来了，来的正是时候。王爷太高了，头低下来一点。王爷的唇好凉，我喜欢。说完转身往外走去。他是什么意思啊？南姑娘亲了主子，南姑娘居然亲了主子，她这是受什么刺激了吗？你说什么？王爷属下的意思是说，南希姑娘终于开窍了，看到了主子对她的好。姐姐脸色看起来苍白了许多，是不是摄政王虐待姐姐？我很担心姐姐。青叔哥哥让我带话给你，让姐姐定要忍耐，千万莫与摄政王冲突，他可是个杀人不眨眼的杀神。摄政王对我很好，我没受什么委屈。很好，他仗着身份把你强掳进府，害得姐姐名节尽失。幸亏青叔哥哥爱姐姐之深，所以才不在乎失去名节的姐姐，这叫很好。姐姐如果是因为怕惹怒他，你激动什么？顾青说爱我之深，所以就算我失去名节，他也不在乎。这当然不在乎。姐姐不相信摄政王，难道还不相信青叔哥哥吗？我当然相信顾青叔。青叔让你带什么话给我？是这样的，青叔哥哥说，姐姐现在在摄政王府走不开，摄政王是个凶神恶煞的人，不能跟他硬来。说重点。青叔哥哥的意思是说，让我跟我娘早点认祖归宗，以后就可以更好的帮着姐姐，安排青叔哥哥的仕途。前世因为渣男顾青书的关系，南希同意让这父亲的外室母女进府，他一腔热血却换来恩将仇报，南希几乎想直接捅了这朵黑心白莲花。想认祖归宗，帮顾青书的仕途铺路，所以妹妹是有求于我。姐姐怎么了？今天怎么好像有点不太对劲？你只管回答我的问题。我是有求于姐姐，可这都是为了青叔哥哥。青叔哥哥担心姐姐的安危，所以正在想办法对付摄政王。可姐姐知道的，摄政王权势滔天，杀人不眨眼，青叔须得小心筹谋。既然是为了顾青书，那妹妹为什么要害我？什么害你？姐姐这话从何说起？我什么时候要害姐姐了？是不是摄政王在姐姐面前故意挑拨我们的姐妹感情？姐姐，我们才是一家人，你可千万不能听信外人一面之词。是吗？妹妹认得这个吗？认的，这匕首不是青叔哥哥送给姐姐防身用的。谁说这是顾青书送给我的？明明是妹妹带着匕首来刺杀我。姐姐说什么？南希将匕首划过自己的手臂。来人呐，快来人！南姑娘受伤了，快来人呐！南月刚回过神，忽然胸口一记剧痛传来，整个人就被踹飞了出去。传府医。前世这个男人曾把一颗心都掏出来放在了他的面前，他却没有珍惜。这一世，他不仅要护着荣誉，还要伤害他的人都灰飞烟灭。一点小伤而已，哪里需要惊动府医？刚才发生的事，王爷应该看到了，王爷就不想知道为什么吗？本王只知道受伤的是你，过程都无关紧要。明天我想回相府一趟，王爷同意吗？王爷是不是觉得我今天是好，就是为了换取回相府的机会？其实不是的，我是有事要做，而且王爷不觉得我们现在这样的关系名不正言不顺吗？南姑娘什么意思？说来说去，你就是想找个机会逃离主子身边。主子掏心掏肺对你，你怎么一点都不领情呢？你真以为那个顾青书是什么好东西？他在我家王爷面前连个脚趾头都不如。你是瞎了眼才放着珍珠选了榆木吗？闭嘴！青阳说的对，我以前就是眼瞎，所以才弃了珍珠选榆木。王爷应该知道，我娘是个商户女，身份上的名门权贵相差10万8千里。我那个风流好色的父亲当年也是穷小子，我娘为了他的仕途付出了很多，在他身上不知花费了多少银两。我爹倒也争气，一举中了状元，之后仕途一路平顺，10年之间坐上了丞相之位。我爹现在出人头地了，一国权相，显赫无双，但权色富贵迷了眼。他早已忘记当初一穷二白时对我娘的承诺，处处嫌弃我娘是个充满铜臭味的商户女，嫌弃我娘配不上他的身份，美貌妾是一个个抬进府。这还不算，
别养在外面的母女都想登堂入室，丞相大人还真是个诈，忘恩负义，狼心狗肺，我鄙视他。所以我要回去，不能让我娘被欺负了不是？南希姑娘说的对，不能让坏女人登堂入室。对了，你回去了，我家王爷怎么办？女孩刺伤自己，却是为了陷害妹妹和自己心爱之人，只因上一世被这两人害得家破人亡。我回相府后，王爷若是想见我，随时可以去找我。对了，我那妹妹伤势如何？可能会伤残，不过这也不能怪主子。主子看到姑娘受了伤，一时心急。我知道，既然她受了伤，就暂时送去顾青书那里吧。地都所有人都知道，顾青书跟我两情相悦。可1个月前，我被摄政王强行带入王府，这才导致顾青书抓住把柄，诋毁王爷，还把自己塑造成一个痴情的君子。把南二姑娘送去顾府之后，该怎么说？在摄政王府受了伤，总要给人一个交代吧。这样说，顾青书嘴上言之凿凿，对南希深情不悔，私底下却恼羞成怒，嫌弃南希失去了清白之身，恨不得立即断绝跟南希的关系，却又碍于痴情君子的名声，不敢毁诺，所以给了南越一把匕首，让南越杀了南希。顾青书就算如何愚蠢，也不可能直接给南越匕首，让他来刺杀姑娘您吧。这样说出去，只怕没人相信。旁人信不信无所谓，你照我的话去说就行。照做。是，主子。对了，我住在王府，名不正言不顺，于王爷不好，于我名节也不利，等我处理好家里的事情，王爷若是愿意，可以去相府提亲。提亲？南希姑娘果然是受了刺激。不行不行，惊喜来得太突然，只怕有诈。我得保持冷静，看看南希姑娘到底在打什么主意。王爷要言有言，要权有权，我没道理防着王爷不喜欢，而去重复我娘的悲剧。那好，西西，你这次回去带几个武功高强的侍女和护卫过去。好，听你的。此事定是摄政王的挑拨离间之计。小婿保证自己从没有让南越去刺杀西妹，西妹是我的妻子，我怎么可能做出这样的事情？我暂时不想知道真相是什么，我只想知道希儿现在怎么样了，她伤得严不严重？摄政王有没有给她请大夫？相爷，希儿可是你的女儿，她在摄政王府受了伤，你就无动于衷的？那你要我怎么办？去摄政王府要人？岳父大人还请三思。三思什么？南希命都快没了，我们不能去把她接回来吗？小婿不是这个意思，虽然我也担心西妹，可摄政王是个喜怒无常又心狠手辣的人，万一惹怒了他变本加厉的伤害西妹怎么办？所以呢，难不成就任由希儿留在摄政王府？顾青书，希儿可是你的未婚妻子，对你又是一心一意，如果你真敢伤害她，我第一个饶不了你。岳母大人请放心，小婿就算伤害自己，也绝不舍得伤害西妹一根毫发。是吗？希儿你怎么样？这些日子有没有受什么委屈？摄政王有没有欺负你？昨天的刺杀到底是怎么回事？你伤到哪了？快让为娘看看。娘，我没事，让娘担心了。西妹，你怎么回来了？我怎么突然回来了？听说父亲要把南越母女接进府，所以我亲自回来看看是个什么情况。你怎么知道这件事？原本我是不知道的，可南越昨天借着探望我的名头，去摄政王府着实炫耀了一通，好像我这个嫡女已经彻底失宠了一样。我跟他争辩了几句，他居然就拿匕首刺伤我，幸亏摄政王在旁边一脚把他踢开，不然今天我还有没有命在都很难说。什么？南越那个小贱蹄子居然敢刺伤你，我非劈了他不可。娘，南越被摄政王打伤了，早上摄政王府的护卫青阳把他送去了顾青书府上了。西妹，男女授受不亲，把他送到我的府上算怎么回事？不然送到哪？南家大门他是别想进来的，只要有我在一天，他永远就是个外侍女。顾青书脸色骤变，看着性情突然变得不一样的南希，有些惊疑。西妹，你怎么了？我没怎么，南越刺伤我这件事已经在外面传开，我怕爹娘担心，请求摄政王让我回来一趟，陪娘亲小住几天。摄政王还派人保护我。保护究竟是保护还是监督？南希今天说话的语气和态度跟以前大不一样，是不是故意说给两个侍女听的？摄政王有没有苛待于你？没有，摄政王对我很好，请父亲放心。西妹，这些日子委屈你了，是我没用。你的确没什么用，顾青书，我们解除婚约吧。西妹，你在说什么？你应该听懂了我的话，本来我们就只是口头婚约，婚书什么的也没下，就此解除婚约，对你好，对我也好。西妹，你怎么了？是不是摄政王威胁你了？还是说他强迫你？我知道一切都是摄政王强逼于你，这不是你的错，我不在乎。我喜欢的是你这个人，这样的错误不该由你来承担。顾青书，我心已决，别再对我抱有幻想。娘，我有很多话想跟你说，我们先回听雨楼。希儿，我们走。西妹。
你不觉得南希此番回来变化太大了？西妹一定是受到了摄政王的威胁，所以才故意这么说。南月刺杀她也一定是摄政王设的计，月儿不可能刺杀她的姐姐，她们姐妹感情这么好，月儿怎么可能刺杀她？总之，他绝不相信南希是对他变了心。那个死心塌地喜欢了他4年的人，怎么可能对他变心？姐妹感情好，还叫月儿。顾青书，你不会想脚踏两只船吧？岳父大人说笑了，小婿只喜欢西妹一人，对月儿妹妹是爱屋及乌，怎么可能脚踩两只船？丞相府嫡女疯狂舔了他4年，他却和丞相外室的女儿搞在一起。重生归来后，嫡女却爱上权倾朝野的摄政王，主动要求和渣男退婚。银霜，方才我跟顾青书说的话，你找几个人传出去，就说我已经取消了跟顾青书的婚约，且顾青书也同意了。可是顾公子好像并没有同意。由不得他，丞相府邸你要退的婚，还轮得到他不同意吗？好的，主子。希儿，你真打算跟顾青书解除婚约吗？比珍珠还真，我现在对他已经没有一丝感情可言。娘放心好了，我既不是被迫，也不是有什么难言之隐。女儿的确是对顾青书恨之入骨，恨不得立刻将他挫骨扬灰才好。呀好，希儿，那摄政王怎么样？他是不是真如外面传言的那样像个凶神恶煞？你去了摄政王府这些日子，娘没一日不担心。你爹那个懦夫根本不敢去跟摄政王硬碰。娘，摄政王很好，他是个很好的人，外面传言多有夸张，不过是忌惮他体恤手腕和手里的兵权罢了。真是这样？真的，娘，我想嫁给摄政王。什么？嫁给摄政王？你这闺女不是魔怔了吧？娘别这么惊讶，我已经被摄政王掳进王府1个多月，一个姑娘被位高权重的男子掳去，早已清白尽失。我不嫁给摄政王还能嫁给谁？希儿，摄政王身份那么尊贵，以后肯定也是妻妾成群，嫁给他不会幸福的。娘，他不会，荣誉跟父亲不一样，跟顾青书也不一样。他身份尊贵，想要什么样的女子没有？可这么多年一直不近女色，这份自制力不是人人都有的。你喜欢顾青书4年，那为什么现在要嫁给摄政王？顾青书是个伪君子，不值得我喜欢。而且娘亲不觉得摄政王长得好看，又有权有势，是最佳夫婿人选吗？摄政王手握重权，当今皇上对他忌惮得很，万一以后有什么，你也会受牵连的。娘，人活在世上，随时都面临着风险。荣誉对我好，我也会对他好。当今皇帝不是荣誉的对手，他想算计荣誉也得看自己有没有那个本事。希儿，小声点，当心隔墙有耳。没关系，就算真有万一，能跟荣誉那样的男子死在一块，我也愿意。唉，你这丫头，都依你。大娘，我娘看中了墨玉阁一款新到的镯子，让我来大娘这里取3000两银子。明天宝灵郡主16岁生辰，我可是要带着镯子去赴宴的。这是南教第2房小妾李氏的女儿，她经常这样吗？不过是拿点银子的事，没必要放在心上。不放在心上，他们把娘亲这里当成了票号，需要银子就来拿，就算是票号，也得拿了银票才能来兑银子吧。我平素里懒得与他们争执这些，他们想要银子，我就当他们是乞丐，打发了就是。哪有给乞丐这么多银子的？张口就是3000两，这1个月来个几次？娘亲就算有金山银山，也不够他们挥霍的，不能再让他们把你当成摇钱树了。不会，他们现在来拿的，也就是我手头一些现银，娘亲手上那些值钱的产业都给你留着呢。这些年你爹那些妾室庶子们的日常开销都跟我伸手，所以他们就算有些无理，却也不敢太过放肆。哼，自命清高，堂堂一品丞相，拿人配妻子的银子去养女人，除了我这位奇葩的爹爹，大概也没其他人能做得出来了。大娘，我在外面等了半天，你怎么不出去？此时身旁的银月拿匕首挡住南郊的去路。你干什么？你是什么人？你当然没见过我，不过你只要知道我手里拿着的是什么就行了。放肆！你知道我是谁吗？居然敢拦我的路，还敢拿匕首对着我，想找死是不是？你不就是丞相府一个见不得人的庶女吗？敢在丞相夫人院子里大呼小叫，这就是丞相府的规矩。不知道的人还以为你是高高在上的公主呢。你什么你？我劝你还是收敛一点，否则后果自负。南教，在我娘这里显摆你的庶女威风，谁给你的胆子？我不是这个意思，大姐别误会，我只是来跟我娘要银子，我娘欠你的嘛。大娘执掌府里中馈，我们要用银子，不就得跟大娘要吗？否则干嘛还要执掌中馈大权呢？是吗？既然你知道我娘执掌中馈，就该清楚这府中内宅是谁在当家，更应该知道我娘的身份以及你们母女的身份，所以还请妹妹以后摆正自己的态度。大姐说这话就没意思了吧？府中谁不知道大娘出身商户？我娘虽是妾室，却是正儿八经的世家千金出身。若论身份地位，指不定谁尊谁卑呢。
你说什么？你想干什么？我告诉你，这是相府，你最好别乱来。既然你觉得姨娘出身尊贵，还是管你姨娘要银子去吧，别在这里惹人嫌。银月，把她丢出去。是，主子。你干什么？你别乱来！我警告你，你最好别乱来！你滚不滚？南郊麻溜的滚了。女人明明是妾室，却仗着夫君的宠爱，处处羞辱正妻，还把正妻当摇钱树。没想到这次女儿却没有要来银子。银子呢？拿回来没有？没有银子。南希说我对她娘无礼，让我记清自己的身份，还说娘只是个妾室，根本不配在她面前说话。什么？她竟然不给你银子？哼！南希就是个没脑子的蠢货，也就嘴上逞逞威风，遇到那个顾青书，还不是屁颠屁颠就倒贴了上去，装什么矜持尊贵？那我们现在怎么办？拿不到银子，就买不到那只心仪的镯子，明天还怎么去参加宝灵郡主的生辰宴？稍安勿躁，娇儿，娘生的美吗？当然美，不然我爹怎么可能一眼就拜倒在娘的石榴裙下？娘生的美，又有薰儿这个宝贝儿子在你爹面前争气，还对付不了一个袁氏，且等着吧。今天娘就去帮你把3000两银子要来。不，那3000两哪够？至少得5000两才行。不一会儿，李氏就去找了南行之，还是渲然欲泣、梨花带泪的柔弱模样，格外惹人怜爱。明天是宝灵郡主的生辰，老爷知道的。宝灵郡主可是长公主最疼爱的女儿，娇娇好不容易得了这个机会，能跟那些贵女们打个交道，凭什么南希一回来就断了这个机会？她是不是自己不如意，就故意为难娇娇？大夫人就这么教她的女儿吗？袁氏简直太不像话。妾身每日都告诉娇娇，姐妹之间要相亲相爱，万不可对大夫人和姐姐无礼。今日娇娇只怕是不知道南希回府，所以妾身猜测，是不是礼数上不太周到，惹大小姐生气了？身为相府嫡长女，岂能这点容人之量都没有？路飞，你去告诉大夫人一声，就说我要用银子，让她拿5000两给我。是，老爷。老爷，大小姐不是被摄政王困在了王府吗？怎么突然回来？是不是摄政王对她逆位了？我还不知道是什么情况。老爷都不知道是什么情况，大小姐没说吗？老爷可是大小姐的亲生父亲，大小姐怎么能如此目无尊长？这不一会儿，路飞就又从大夫人那里回来了。夏爷，这么快就把银子拿来了？大小姐受了点伤，夫人心情不好，吩咐了谁都不想见。大小姐伤得重不重？老爷真相信是南月刺伤了大小姐？怎么，不是这样的吗？南月她娘是个柔弱的女子，南月又是南希的妹妹，她有什么理由刺杀嫡姐？老爷不觉得这事颇有蹊跷？你的意思是说，南希故意陷害南月？妾身倒也不敢这么以为，大小姐性子素来宽容温柔，也不太像是会陷害妹妹的人。妾身只是表达一下自己心里的疑惑。况且南月性子跟她娘一样柔弱，若能进得南家大门，以后还指着看嫡姐的脸色过日子呢，怎么可能做出这么愚蠢的事情？南行之想了想，觉得也有几分道理。原本他已经不想踏进袁氏的院子，此时却不得不站起身。我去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想要弄清楚真相，倒也不难，只要看大小姐没有真的被刺伤，不就知道了？父亲等一下会过来吧？李氏得不到这5000两银子，必然不会善罢甘休，还不知道怎么在父亲面前挑拨离间呢。3000两转眼涨到了5000，李氏在你父亲面前从来不惧于狮子大，开口。即日开始，他们母女二人别想再从娘这里拿到1两银子。希儿，你最近受了什么刺激？可不是受了刺激吗？4年深情付出，换来狼心狗肺，落得一个凄惨结局。重活一次，他总得辨清身边的人究竟是人还是妖。娘还喜欢父亲吗？对这个负了你的男人，娘心里是否还有一点割舍不下的情谊？听到女儿问这个问题，袁氏愣了片刻。哪有那么多割舍不下？这么多年过去，就算起初被背叛时觉得难过、伤心、怨恨，这么多年下来也早就随风而散了。总纠结着不该纠结的东西不放，其实是在惩罚自己。娘没那么傻，当年你爹一穷二白，连进京赶考的盘缠都是我出的，我供他吃喝，供他读书，各处打点，他有今天的身份地位，最大的功臣就是我。虽然他狼心狗肺，薄情寡义，可如果我就此放手，跟他一刀两断，相府将来所有的一切都将归李氏那贱人的一对子女所有。我多少年付出，到头来却为他人做嫁衣裳，他想得美。夫人，姑娘，相爷和李姨娘正在往这边而来。来就来呗，意料之中。夫人和大小姐在屋里。在。你这个侍女怎么一点规矩都没有？没看到相爷过来，不行礼就罢了，还不赶紧把门打开？姑娘没吩咐我开门，你是哪根葱？你说什么？你活腻味了吧？你知不知道你在跟谁说话？我是……大呼小叫的干什么？这个家里还有没有一点规矩了？哟，
大小姐这是在说谁？在说我吗？李姨娘倒是有几分自知之明，所以一下子就猜到我说的人就是你了。大小姐这么跟长辈说话，不觉得有点不恭敬吗？原来李姨娘还知道我是这个家的大小姐。一天之内，母女二人2次来我母亲这里大呼小叫。李姨娘大概是忘了相府的当家夫人是谁，更忘了正妻和妾室的尊卑之别。需不需要我提醒你，该如何维持一个毕恭毕敬的小妾该有的分寸和礼仪？老爷，你看他说的什么话？够了，亲王，您好歹是相府嫡长女，怎么跟长辈说话的？丈夫宠妾灭妻，拿妻子的银子去养妾室，如今妻子和女儿心灰意冷，不再放纵。父亲觉得我说话的方式有什么不妥？我是嫡长女，是相府正儿八经的主子，李姨娘却只是个妾室。我高兴时称她一声姨娘，不高兴时，她在我和我娘面前都得自称奴婢。眼下她无礼在先，父亲反倒指责起我来了。你放肆，怎么跟没父说话的？让你母亲出来。说到母亲，我还想起一件事，这丞相府中正妻只有我娘一人，按照规矩，所有的庶子庶女都该尊称我娘一声母亲，而不是大娘。李姨娘是妾室，就算是她的亲生儿女，也只能称她一声姨娘，这就是正妻和小妾的区别。父亲身为一国之相，应该不会在内宅规矩上落人口舌，惹人笑柄吧？放肆，南希，你眼里还有没有我这个父亲？你娘就是这么教你的，让你不尊长辈，骄纵跋扈。你立刻给我去祠堂里跪着。这可不行，我家王爷吩咐我要好好保护姑娘，绝不能让任何人欺负姑娘。谁若是敢不长眼惹怒了姑娘，我家王爷发起怒来，我跟银霜可吃不消，都得以武以史，据实以告的。堂堂一国之相此时被气得脸色将白，一句话也说不出来。如此气势汹汹的找我干什么？又来要银子？什么叫又来要银子？这府里的东西本相没有动用的权利，明天娇娇要去参加宝灵郡主的生辰宴，你即刻从库房中取5000两银子给他。库房？不知相爷每年往库房里放了多少银子，我倒是想取来给他，可库房里有吗？你眼里难道只剩下钱？别忘了你是丞相夫人，你出去看看外面那些1品2品夫人，哪个不是高雅端庄诗酒花茶？有谁整日里把那些俗物挂在嘴边的？果然是商户女出身，上不得台面。哼，既然相爷听不得那些俗物，也看不上商户女，以后别让人来我这里拿银子，库房若有银子就直接去库房取，免得传出来还让外人以为你堂堂相府的妾室庶女们都得靠着一个商户女来养活，玷污了你那些妾室们清贵高雅的气质。是啊，娘在府中待得实在闷得慌，你陪娘出去逛逛，看看给你添些什么首饰，再让宝一阁的裁缝过来替你量身做几件漂亮的新裙子。好，银月跟着我，银霜留在府中，别让人在我娘屋里乱翻，要是少了什么值钱的东西，我回来唯你是问。是，主子。真是不可理喻。那娇娇的镯子怎么办？你爱怎么办怎么办。这防端砚可是最上品，市面上您绝对找不出第二只这样的好砚台，而且这石料出自紫云山。咦，南希，你不是应该在摄政王府吗？怎么出现在了这里？不会是摄政王不要你，把你赶出来了吧？你这个小姑娘怎么说话呢？你是谁家小姑娘？怎么说话如此没礼貌？哟，我倒是谁呢？这不是丞相大人府上那位出身商户的正一品夫人吗？怪不得南希在这里，原来是夫人带出来撑场子的呀。不过也能理解，一个刚刚失去了名节又被抛弃的女子，这娘亲要是不多疼着点，万一寻短见了怎么办？你们说是不是啊？郡主说的对，我倒是谁在这里阴阳怪气，臭气熏天呢？原来是宝兰郡主你啊！郡主是最近没人疼没人爱，看见我家姑娘有人宠着，所以忍不住眼红嫉妒了是吗？真没想到，她仗着郡主身份，到处仗势欺人，把飞扬跋扈表现得淋漓尽致。今天却碰到教她如何做人的画面。我倒是谁在这里阴阳怪气，臭气熏天呢？郡主是看见我家姑娘有人宠着，所以忍不住眼红嫉妒了是吗？你说什么？你是什么东西？居然敢来教训本郡主？看我不撕了你的嘴！你居然敢打我！好，容我跟你郑重的自我介绍一下，我叫银月，摄政王府银牌护卫之一，奉我家主子之命保护南希姑娘。别说打了你，就算当街把你杀了，我保证你的爹娘也不敢找我家主子兴师问罪。另外，这位是摄政王府的女主子，未来的摄政王妃南希姑娘，我家王爷心头宠，王爷特意交代过，任何人敢对南希姑娘无礼，打死打残了都算在王爷头上，谁敢不服，找我家王爷理论去。你什么你？以后再敢对我家姑娘无理挑衅试试。我不敢了，不敢了还不行吗？银月真有气势，多谢夫人夸奖，保护姑娘是奴婢分内职责。西美，
顾公子，细美，我有话想跟你说，能不能找个地方单独谈谈？男女授受不亲，我们已经解除婚约，从此不再有任何关系。南岳刺伤我的事情，我也不想再追究，还望顾公子别再逼我。细美，你到底怎么了？我们4年的感情，你真的说抛就抛？顾青书，以前是我年幼无知，你就忘了我吧，我们俩真的不合适。可我只喜欢你一个人，细美，我的心只为你一个人跳动，我的眼里只有你一个人，若没了你，没了我，你不是还有南岳吗？南岳说他已经怀了你的孩子，希望你以后能好好对他。围观的众人大惊，看向顾青书的眼神顿时火热了起来。细美，这样的事情怎能乱说？我乱说了吗？南岳有没有怀你的孩子，你心里清楚，他心里也明白，你可以回去问问他，或者请个大夫回去给诊的脉看看。哦，对了，南岳在摄政王府刺伤了我，然后被王爷所伤，孩子有没有保住我不敢肯定，你还是早些回去看看他的情况，他的身边不能没人。细美，我还是希望你能想清楚，我喜欢你是真的，你对我分明也还有感情在，取消婚约一事，请你再好好考虑考虑，我先走了。南二姑娘不会真的是怀了孩子吧？顾青书看起来挺着急的。是呀，口口声声说喜欢南姑娘，可一听到那位南二姑娘怀了孩子，就拼了命的往回跑，这不就坐实了怀孕的事实吗？真看不出来，表面深情款款的顾公子，居然也是脚踩2只船，辜负了南姑娘的一片情深意重。南希看了说话的人，淡淡一笑，转身问南夫人：“娘还想去别处逛逛吗？”“当然要去，不是说好了要给你添几件首饰的吗？”“首饰什么的其实我也不缺，买多了浪费，钱赚来不花，放在那里干什么？这些年娘赚的都花不完，你就算天天出来花个几千两，也够你花很多年了。银子不怕多，以后总有用得到的地方。想买什么买什么，想做什么就做什么。娘已经说过了，我手里所有的产业以后都是你的，其他任何人，包括你爹在内，都别想打我手里产业的主意。原本看在我还是南夫人的份上，府里的开销我倒是愿意出的，反正那些钱对我来说也就是9牛1毛。不过既然你不乐意，娘以后就不再给他们钱了，省得惯着他们不知天高地厚。”一女再次霸气护住，将一群官家夫人对得哑口无言。只要我家姑娘开口，一句话就让你们全家跑着出京城。南希前脚刚骂走的渣男，转头去首饰店，就遇到了一群羞辱他的官家夫人。南夫人，南姑娘，南夫人和南姑娘也是来为明天宝灵郡主的生辰宴挑贺礼的吧？不知道南姑娘打算送什么贺礼给宝灵郡主？宝灵郡主并没有邀请南姑娘。那个，抱歉，我以为宝灵郡主会邀请南姑娘。南姑娘之前不是在摄政王府吗？郡主也是觉得不方便，并没有故意看不起南姑娘的意思。是啊，南大姑娘不是该在摄政王府侍奉摄政王吗？摄政王府守卫重重，可不是轻易能进出的。莫非摄政王对南大姑娘不感兴趣了？南希刚要上前辩驳，南夫人却抬手挡住她。南希不明所以的看着南夫人，娘亲这是要做什么？怎么可能？摄政王位高权重，难得看上一个姑娘，怎么可能这么快就腻了？南姑娘不会是自己偷跑出来的吧？听说南姑娘跟顾公子的婚约解除了，也对，摄政王身份尊贵，权势滔天，比顾青书不知好上多少倍。若能嫁给摄政王，立马就成了真正的王妃，身份水涨船高，从此飞上枝头做凤凰了。若是我啊，肯定也会选择摄政王吧。林姑娘面子挺大，能接到宝灵郡主的邀请函，值得高兴。林尚书在朝为官30多年，好不容易爬到了尚书的位置，也是挺不容易的。当然该借此机会让女儿跟郡主打好关系。南夫人这是什么意思？没什么意思，我的意思就是说，林大人为官不易，眼下年纪也大了，应该没什么往上晋升的机会了。林夫人和林姑娘当着我这个一品丞相夫人的面，都敢言语奚落我的女儿，当真是够胆啊！林夫人这才意识到自己只顾着逞口舌之快，却忘记对方是当今丞相的夫人。我其实没什么恶意，就只是南希被摄政王带进王府，并非出于自愿。方才各位也说了，摄政王身份尊贵，位高权重，岂是南家能抗衡的？但我家希儿是个知廉耻的姑娘，进入摄政王府，不管跟摄政王之间有没有什么，都难免惹人怀疑。名节上已经很难再让人相信清白，毕竟很多愚昧之人就如同几位夫人这般，对人对事总是抱着满满的恶意，遇到点什么事就迫不及待的先给人安上点罪名再说，哪管真相如何。所以希儿也是替顾青书着想，才取消了跟他的婚事，这点还希望各位能明白。我们当然明白。至于说飞上枝头当凤凰，我不敢说别的，就眼下来说，各位的女儿有谁比得上我家希儿？众位夫人脸色一变，纷纷羞恼。你们的女儿是比我家希儿身份高贵，还是比我家希儿有钱？
今天这间银楼我动嘴就能把它买下来。各位夫人买件首饰却还要犹豫半天，买完之后回去再肉痛几天，这就是区别。这打脸打得啪啪响，像是几记毫不留情的耳光扇在了他们的脸上，让人恼羞成怒又无地自容。所以我家希儿就算不往枝头上飞，也照样不比凤凰差。各位夫人有议论别人的功夫，还不如早些回去，好好琢磨琢磨自家的女儿该往哪个枝头上飞。说得好。另外，摄政王对南希姑娘很好，今日回府也是征得王爷同意过的。我家王爷说了，南希姑娘以后就是摄政王府的女主子，是未来的王妃，谁敢欺负了我家姑娘，待我如实禀明王爷，还请各位自己去跟我家王爷解释。姑娘，林尚书家的夫人和千金太过无礼，我回去就告诉我家王爷，罢了林尚书的官职，把他们一家赶出帝都。姑娘觉得如何？林夫人脸色一白，慌忙看向南希。南姑娘，我们不是有意的。对了，你还有你，方才你们说的话我可都听得一清二楚，也一字不漏的记了下来。说我家姑娘被王爷抛弃了是吧？说我家姑娘嫌贫爱富攀高枝是吧？告诉你们，我家王爷对姑娘爱护得很，才舍不得让她受一点点委屈呢。王爷就喜欢姑娘嫌贫爱富，巴不得南姑娘去攀他的高枝儿。怎么，你们是羡慕嫉妒恨？南姑娘，我方才说的话真的没有什么恶意，我并非故意炫耀，也真的不知道宝灵郡主没有发请帖给南姑娘。前一秒还在言语讥讽南希的林夫人，下一秒却被对方的身份吓得起不来。南姑娘，我方才说的话真的没有什么恶意，我并非故意炫耀，也真的不知道宝灵郡主没有发请帖给南姑娘。林夫人不用解释，我家姑娘早就接到了请帖，所以今天也是过来挑选一件像样的贺礼，打算送给宝灵郡主。不知道你们挑好了吗？要是没挑好的话，我家姑娘可以给你们一些建议。我挑好了。林夫人急急忙忙付了银子，一沓银票的确看得她肉疼，可眼下她哪还有精力管肉不肉疼？那个南夫人和南姑娘慢慢挑着，我们先走了，改天有时间请南夫人和南姑娘到尚书府来喝茶，我一定好好招待。另外两位也赶紧找个借口离开了。我还以为一个个多有勇气呢，听到摄政王的名字就吓得面如土色，居然还敢在大庭广众之下对人冷嘲热讽，这不是自找难堪吗？夫人说的对，这群夫人就是吃饱了撑的没事干，看着别人家不如意就恨不得落井下石，其实人家过得比他们好着呢。南希沉默了良久，心头泛起难以言喻的滋味，很温暖，被人庇护的感觉真好。姑娘怎么了？是不是觉得委屈了？姑娘心里要是觉得委屈，奴婢这就回去告诉我家王爷，让王爷出面收拾这些不自量力的夫人。不是，我只是有点感动。感动？就这么点小场面，都让姑娘感动成这样，那王爷以后要对姑娘再好点，姑娘会不会感动得以身相许呀？希啊，过来看看这只翡翠镯子，戴在你那白皙纤细的手腕上，一定贵气十足。夫人很有眼光，这镯子乃是本银楼里镇楼之宝，连长公主都看上了，只是有些原因，所以才没买。戴戴看。南夫人撩起南希的袖子，把镯子戴在她手腕上。娘，的确漂亮，给音乐买一只吧。你喜欢什么样的款式，自己挑一只。不，我不要，姑娘不用贿赂我。你说什么呢？我这不是贿赂，只是觉得你跟我年纪一般大，正是如花似玉的时候，也该有件像样的首饰。真不用，我是练武之人，戴不惯这些，万一磕着碰着就太可惜了。姑娘看我也有首饰的，这是暗器，这个可厉害了，防身暗器，能杀人于无形。改天我做一个送给姑娘防身用。好。姑娘，这只镯子的价格是10001两，万里挑一的意思。帮我们包起来，今天带着女儿出来逛，就是来花银子的。好的，夫人。刚回到家，南娇就热情地迎了上来。大娘、姐姐，你们回来了。看来李姨娘并没有把我说的话告诉给你。什么话？我娘乃是丞相府当家主母，按这规矩，你应该如何称呼？南娇闻言下意识地皱眉，不过她眼下有求于人，只能恭恭敬敬地开口。母亲，以前是娇娇不懂礼数，劳烦母亲教导。这一声母亲听起来像是心不甘情不愿似的，不过我娘素来也不在乎这些，否则早早就下定决心整治内宅了。整治内宅？哼，袁氏倒是想整治，可他有这个权利吗？不就仗着自己手里有几个臭钱吗？既然已经请过了安，这里没你什么事了，回去吧。我跟希儿也逛累了，需要休息一下。大娘，不，母亲，我还有事，有事也得明天再说。我现在很累，什么都不想听。可是等不了明天，明天我要去参加宝灵郡主的生辰宴，贺礼还没备上。既然到现在贺礼还没备上，那还不赶紧去准备？处在希儿这院子里干什么？
老不死的到底是在装糊涂，还是真傻？我想跟母亲拿点银子。你们每个月不是都有月历吗？上一世他遭受渣男背叛，重生归来，他毫不犹豫转身选择爱自己的人，不仅要吊打渣男贱女，更要换一个太平盛世。王爷明天上朝嘛？怎么了？皇上已经登基1年有余，可王爷的手里还握着摄政大权，皇帝晚上睡觉的时候怕是会辗转难安吧？你想让本王主动教会摄政大权？不，恰恰相反，我希望王爷能把大权牢牢握在手里，我希望皇上这辈子都动不了王爷一根毫发。为什么？皇帝对王爷猜忌深重，一旦王爷把大权交出去，以后就会任他拿捏，会被一步步削权，甚至他还会安个莫须有的罪名置王爷于死地。王爷愿意如此吗？拿捏本王，他休想！如果王爷没有软肋，那么的确，就算是当今皇上也奈何不了王爷。可王爷确定自己没有软肋吗？我是不是王爷的软肋？是。不是，只要王爷手握大权，我就是王爷的助力，而非软肋。此生我绝不会再成为王爷的软肋。倘若有一天我真的成了旁人胁迫王爷的筹码，那么我宁愿自我了断，也绝不会让王爷。不许，本王不许你乱来。我是说假如。没有假如，本王不会让这种情况发生。王爷说的对，这种情况不可能会发生。重获一世，我定会找上辈子的那些人讨回个公道。王爷，宝林郡主让人送了帖子过来，请王爷明日去参加她的生辰宴。你想去吗？去凑个热闹也好。我拿着王爷的请帖去赴宴，带上音乐和银霜去凑凑热闹。南希正说着，忽然留意到王爷表情似乎有些不太对。王爷不高兴我去？不是，本王没有不高兴。王爷是不是担心我在长公主府碰上顾青书？王爷如果不希望我去赴宴，那我就不去了。不过对于顾青书这个人却不必在意，我现在每次看到他，都克制着想一刀捅死他的冲动。为什么想捅死他？因为他该死，我恨顾青书，恨得想撕碎了他。等到时机成熟，王爷替我杀了他，好吗？你要是不想再看见他，本王现在就让人把他弄死。不，还没到时候，不能就这么便宜了他。我要让他变得一无所有，让他失望、绝望，等他受尽折磨之后再让他死。主子，皇后娘娘身边的孟总管来了。王爷，孟总管来了，应该是有事要跟王爷说。让他等着。主子，孟总管说，皇后娘娘请南姑娘进宫一趟。这么沉不住气吗？皇上应该是知道了摄政王府发生的事情，否则皇后不可能平白无故就要见我，硬是皇上授意。让他滚。别急，皇后这个时候就召见我，已然是落了下风。不过让我就这么乖乖的去见她，也不太可能。南姑娘的意思是，你去告诉孟总管，就说我被摄政王囚禁在王府，王爷不许我进宫。照做。是，主子。王爷，你这么喜欢我，是不是我要什么，王爷都会给我？如果我想做皇后呢？王爷会为我抢来江山吗？如果你要，本王可以。我跟王爷开玩笑的。银月和银霜以后就跟着你，他们会保护你的安全。好的，下次王爷能不能告诉我为什么喜欢我？我先走了。她是丞相府嫡女，却处处遭人白眼，被人嘲笑。然而她却并非人人可欺，看她如何吊打官家小姐。长公主府中，南姑娘难得来我的生辰宴，荣乐，你别为难她。我为难她？昨天1天之内，皇城之中流言四起，议论得沸沸扬扬，不都是关于这位南姑娘的话题？她既然敢做那些事，还怕别人说不成？就是，既然做了那些不要脸的事，就该做好准备承受别人的眼光和非议。不过商户出身的女儿跟咱们毕竟不同，大概都不知道羞耻心究竟是怎么。一记耳光打得容妙妙一个猝不及防。我是摄政王府的护卫，我家王爷命我保护姑娘，任何人敢对姑娘无礼，我都可以出手教训。若有不服者，可以去我家王爷面前理论，也可以去太后或者皇上那里告状。容妙妙脸色骤变，一句话说不出来。原来我不仅在三姑六婆的嘴里出了名，各位郡主大小姐也对我的事情如此感兴趣。这些日子我被关在摄政王府，消息闭塞，还真不知道自己做了哪些事儿，不如容了郡主给我解解惑。你做了哪些事儿你自己心里清楚，让本郡主给你解惑。你算个什么东西？我的确不算个什么东西。荣玉说要娶我为妻，不出意外的话，我大抵会在不久之后成为摄政王妃，到时候容了郡主就得乖乖喊我一声皇婶，不知道这算不算资格？你在做梦？姑娘不是做梦呢，我家王爷的确要娶姑娘为妻，眼下就等着姑娘点头。容乐郡主还没有回答我的问题，不知道我做了什么事，需要承受旁人的眼光和非议。整个皇城之内，谁不知道你朝三暮四，抛弃已经有了婚约的顾青书而改投摄政王的怀抱，真当自己做的这些事没人议论？就是，
就算堵住了我们的嘴，难不成你还能堵住天下悠悠众口？哼，天下悠悠众口堵不住，那么就把所有乱说话的人舌头拔掉，让他们从此不能再说话，这样是不是就能堵住了？众人脸色一变。银霜，明日开始，让王爷派人在皇城中巡逻，但凡敢议论我跟王爷的人，全部抓起来把舌头割掉，我看这悠悠众口到底能不能堵住。是，属下定会给王爷转达。佳佳，生辰快乐。此时走来的便是当今太傅孙女温岚，更是帝都人人称颂的才女。重要的是她倾心摄政王荣誉，为了嫁给摄政王，连皇上选秀的机会都故意称病错过了。郡主什么时候跟南姑娘关系这么好了？我跟南姑娘一直以来关系就不错，只是以前不曾深交，不过以后我们就是一家人了，当然要好好相处。一家人？郡主何出此言？她是丞相府嫡女，却处处招人白眼，被人嘲笑，看她如何反击吊打官家小姐。你和南姑娘怎么成一家人了？郡主何出此言？因为摄政王叔祖父要娶南熙为妻呀，等她成了摄政王妃，我就得喊她一声叔祖母，这不就是一家人吗？摄政王妃，我怎么没听说？这是我跟荣誉的私事，应该没必要昭告天下。南姑娘今日来参加宝灵郡主的生辰宴，且如此迫不及待地告诉旁人摄政王要娶你的消息，不是已经昭告天下了吗？我家小姐可是高雅才女，没必要跟只会炫耀的商户女浪费口舌，这样只会降低自己的身份。况且摄政王是不是真要娶妻成亲，在场的谁听到了确切的消息，眼下不过是南姑娘自己一面之词罢了，别到时候被打脸就好看了。我家王爷之所以没有把消息放出去，不过是因为此前南姑娘一直不曾答应，才没有对外宣布。还有，整个帝都的人都知道温姑娘才貌双全，聪明优雅，温太傅也是个极重规矩的老者，没想到温姑娘身边的侍女竟是如此没规没矩，一个卑贱玩意儿，居然也敢公然嘲讽贬低丞相府一品贵女，不知是谁给她的胆子。启禀郡主，丞相府派人递了消息，摄政王亲自去丞相府提亲，说要迎娶南家大姑娘为正妃。丞相派人过来知会南大姑娘一声，说等郡主的生辰宴结束之后，请南大姑娘直接回相府。我知道了，你下去吧。是。此时所有人都露出不可置信的表情，温岚抿紧了唇，心头一阵翻江倒海般的情绪翻腾。各位都听到了吧？我家王爷亲自去提亲，足见对大姑娘的一腔情深，以后大姑娘就是摄政王府的女主子，正王妃。我倒想看看在座的各位有几颗脑袋，敢在未来的摄政王妃面前口出狂言。秋叶，给南姑娘赔罪道歉。刚才是奴婢不对，我有眼无珠，请南姑娘不要跟婢子一般计较。这就是你认错的态度。我可是温家的侍女。那又如何？别说你一个侍女，就算是德高望重的温太傅，若是当真做错了事需要赔礼道歉，难道就不该拿出点诚意来？还是说你觉得自己是温家侍女，就比别人家的侍女高上一等？南姑娘这是故意要跟我叫板。温姑娘别太抬举自己，我有跟你叫板的时间，还不如回摄政王府跟王爷喝杯茶，下盘棋，诗情画一番。一刀直戳心口，温岚刹那间色变，狠狠地攥紧了手。佳佳，秋月也是无心之过，只是护主心切，并无冒犯南姑娘的意思。对，南姑娘大人有大量，就别跟她一般见识了。前厅宴席已开，我们去就坐。郡主是什么意思？南姑娘大人有大量，这是在说我气量狭小吗？温姑娘误会了，我的意思是说秋月不过是个侍女，南姑娘好歹也是一品丞相府上的嫡女，犯不着跟个不懂事的侍女计较。不懂事的侍女，这是直接把温岚的脸面踩到了地上摩擦。我的侍女确实不懂事，所以就不在这里惹人嫌了。宝灵郡主好好招待南姑娘吧，我还有事，先走一步。温姑娘，我跟你一起走。我也有事，谁有事都可以走，我不强留。不过今日踏出这座府邸，以后就别再跟我假装友好，本郡主是个记仇的人。佳佳，你为了一个南希要跟我们翻脸？今天是我的生辰，你们在我的生辰宴上拂袖而去，是故意打我的脸。既然你不给我面子，我难道还要记着你的好？容乐眼神冷了下来，温岚已经带着侍女离开，林家的话也不是在针对她，而是跟容乐和容妙妙说的。佳佳别生气，我们跟你闹着玩呢，今天是你的生辰，我怎么可能中途离席？怎么也要等吃完了酒席再走。容乐，你说是不是？对呀，佳佳。若不是看在往日夫妻情分上，我早就把你休出去了，你别不识好歹。好一个薄情寡义的陈世美，当年若不是我娘拿出那么多银子，让你衣食无忧，一心只读圣贤书，你哪来今日高高在上的丞相威风？方四，你这是在跟你爹说话吗？难道我说的不对？父亲读过多少年圣贤书，然而圣贤书只教会了父亲忘恩负义，却没有教会父亲心怀感恩。
把负心薄情发挥了的淋漓尽致。你给我闭嘴，南希，你太放肆了！谁给你这么大胆子来指责我？你还知不知道不是你的父亲？如果可以选择，我宁愿你不是我的父亲，宁愿我娘嫁给一个老实巴交的山中猎户，过着与世无争的日子，也不愿他一片真心被你践踏。南行之正要发怒，看见后面的摄政王要脱口而出的话，就这么硬生生卡在了喉咙里。为父有话跟你说。父亲有话就在这里说吧，事无不可对人言。有些话只可私底下说。是啊，你和摄政王一起来的。王爷早上来府里提亲的事情，娘已经知道了吧？关于摄政王提亲一事，我觉得还需要细细斟酌，不能草率决定。南希像是没有听到他父亲的话一样。女儿不太懂这些，需要准备什么聘礼，娘都尽管开口跟王爷提了就是。我跟王爷的婚事一定要办得风风光光，让全天下的人都知道我嫁给了摄政王。南行之脸色铁青，你放心，我一定给你办得风风光光的。父亲既然刚才说不方便在这里说，那我们就去书房。我不同意你跟摄政王的婚事，但是我心已决，父亲不同意，只怕也阻止不了我嫁去摄政王府。你到底知不知道你在做什么？你是南家的女儿，丞相府效忠的人是当今皇上，不是摄政王。你若真嫁给了他，从此就是跟他绑在了一条船上。我心甘情愿。你有没有替你娘想过，等以后皇上坐稳了地位，第一个要收拾的人就是摄政王。你如果嫁给了他，来日算账时必定不会饶了你。我做好了心理准备，既然选择嫁给他，那么以后不管发生什么事，我都会跟他一起承担。你这是什么混账话？你跟他一起承担，你能承担得了什么？就算你自己不怕死，也别连累了你娘。父亲这番话说的真是铿锵有力，不明内情的人若是听了，还不以为父亲对我娘有多情深意重呢？亲王，跟顾青书的婚事解除了也就解除了，我不强迫你嫁给他，但是嫁给摄政王却是万万不能。我若不同意，你出不了这个阁。父亲不担心惹怒摄政王？为父好歹也是当朝丞相，摄政王就算位高权重，也不能强迫堂堂一品丞相嫁女儿。事情传扬出去，他只会落一个仗着身份强抢臣女的恶名。父亲放心，我是心甘情愿嫁给摄政王，不是他强迫，所以传言不会重伤于他。至于会不会连累我娘，父亲大可放心，我早已想到了万全之策。南行之软下态度。亲王，这些年我愧对你的母亲，不是因为我忘恩负义，而是官场上很多事情你们不懂。我对你母亲是有感情的，你又是我唯一的嫡女，我希望你跟你娘都能过得安稳。那如果父亲真担心我，不妨就改变下自己的立场。毕竟自古以来君权和相权就是对立的，皇上眼下还没坐稳皇位，所以对父亲器重有加，想利用父亲来对付摄政王。可如果他连自己的亲皇叔都能狠下杀手，父亲又如何确定皇上登基稳了之后不会过河拆桥，把南府也连根拔除？皇上连自己亲皇叔都能狠下杀手，父亲又如何确定皇上登基稳了之后不会过河拆桥，把南府也连根拔除？南希，你在胡说八道些什么？皇上以后定会慢慢坐稳江山，等他收拢了臣心，摄政王没理由再紧握摄政大权。你觉得他还能如今日这般风光？摄政王对你志在必得，也许是因为他想要银子。父亲的意思是说，摄政王是冲着我娘手里的产业来的。帝都名门世家闺女不少，若非冲着你娘的银子，他为什么明知为父是皇上的人，还非要娶你？摄政王大权在握，手里的兵马军队固然厉害，可养兵需要大量的银子，他这是提前筹谋，为的就是防止皇上以后在军饷上拿捏他。父亲为了皇上，真是操碎了心，所以父亲告诉我这些，是想让我远离摄政王。不是，为父的意思是，你跟摄政王可以继续来往，但婚事暂时不用急，如果他有什么不正常的举动，也可以及时抽身而退。果然还是跟前世一样的套路，想让我跟摄政王继续来往是假，让我盯着摄政王的动向才是真的。父亲若没什么其他的事情，我就先回去了。我不是为了你娘的银子。外人都说我养兵需要钱，但这些钱若一直从国库出，以后难免会受到皇上掣肘。但是他并不改，我自己也有一些不为人知的产业，所以不需要你娘的银子。这么说来，王爷其实也是个深藏不露的有钱人。王爷方才是听到了我爹跟我的谈话，所以才告诉我这些。王爷早上提亲，我爹是不是没同意？没直接拒绝，只是借口推脱。他不想让我嫁给王爷，却想让我待在王爷身边给他刺探军情，明面上说是为我考虑，其实是在把我往火坑里推。我是火坑？王爷明知道我的意思，王爷不是火坑，可父亲大人让我待在王爷身边当眼线，如果我真照他的话去做了，那么不管最后的结果是什么，我都不会有好下场，这不是往火坑里推吗？就算你算计我也不会伤害你，所以我这里永远都不会是你的火坑。我不会算计你，就算让我手刃亲生父亲，让我去弑君，我也绝不会算计你。荣玉心头悸动，不许说少话，有我在，轮不到你去杀父弑君。我只是打个比方。刚回到王府，青阳就凑了过来。南姑娘，温姑娘来了，她说找姑娘有点事。早上不是才刚见过面吗？
而且貌似闹得不太愉快。这会儿我跟他之间有什么话可说？这位姑娘只怕是醉翁之意不在酒。我去看看吧，不知温姑娘有什么话要跟我说。南姑娘在摄政王心里应该有着极重的分量，摄政王大概是真的想娶南姑娘为妻，可南姑娘觉得自己配得上摄政王吗？我能不能配得上摄政王，应该跟旁人没什么关系。摄政王觉得我配得上，那我显然就是配得上的。说实话，当今皇上不是个宽容大度的天子，摄政王手握大周2/3的兵马大权，权倾朝野，朝中大臣无人不敬，也无人不惧他。若你是皇上，难道不是日夜难安，恨不得马上除之而后快？是又如何？皇上也不过只是想想，他奈何不了摄政王。待日后皇上羽翼渐丰，地位稳固，跟摄政王铁定会有撕破脸的那一天。身为太傅的孙女，我以为温姑娘只需要把琴棋书画学好，维持好自己的才女美誉，就足以做个合格的世家贵女。没想到温姑娘还会揣测军心。这不是揣测，我只是在陈述一个事实，一个在不久的将来绝对就会发生的事实。摄政王如果不是出生晚，帝王之位轮不到别人来做。可他偏偏出生就是晚了，这又有什么办法？摄政王手里有兵权，满朝文武大臣之中有不少是他的心腹，若再加上温家的支持，我相信就算将来跟皇上真的翻了脸，他也照样可以。照样可以什么？温姑娘的意思是让摄政王篡位？不是篡位，摄政王手里握的权力足够大时，完全可以废了皇帝。南希定定看着他，眼底色泽异样难测。温姑娘胆子倒是很大。南姑娘不必觉得奇怪，任何一个枝繁叶茂的大家族都不可能只看表面风光，而忽略背后隐藏的危机。温家有了危机？暂时还没有，但凡事需要防患于未然。江山地位一事，你们应该直接去跟摄政王说，而且是关在书房里密谈，你知我知，不该有第三个人知道。我们两个小女子在这里谈论这个，只怕不太合适吧？我喜欢摄政王，除了摄政王，这帝都世家公子没有一人能入我的眼。我的要求不高，只要摄政王娶我，那么来日温家就是他最有力的后盾。这要求还不高，温姑娘是不是觉得自己是金凤凰之命？温太傅曾经是皇子们的老师，而摄政王跟这位太傅大人关系反倒疏淡，难不成温太傅宁愿舍弃自己的学生也要扶持摄政王，甚至不惜背上一个逆臣的罪名？这是我祖父的事情，南姑娘不必多问。的确不必多问，因为这件事我不可能答应你。若温姑娘是聪明人，就不该来找我说这件事，你就不怕我一个转身去皇上面前告状？你不会背叛摄政王，我们都是慧眼识珠的人。你既然知道我不会背叛摄政王，又怎么会生出如此愚蠢的想法，认为我会答应你这个荒谬绝伦的提议？你也可以跟我提出任何要求。南姑娘以一个商户之女的身份霸占着摄政王府女主子之位，不觉得很自私？容易喜欢我，只想娶我一个，我跟他在一起有什么不对吗？难不成温姑娘以为摄政王是城郊外山上的野花，见之有份，谁想摘都可以摘？如果我做了摄政王妃，我可以让你做侧妃，我们姐妹相称，并且我可以保证，不管以后发生什么事，我都不会对你不利。南希闻言微愕，就算是侧妃，以后进了宫，最低也是4妃之一，我们和平相处，应该不是什么难事。温岚显然还没有意识到自己在南希眼里已经是个智障。既然温姑娘把话说到这份上，我今天不妨就告诉你，荣誉是我的人，我不会跟任何人共享他，他身边的位置不管是正妾还是小妾，都只能是我，所以温姑娘不用再妄想了。摄政王不是一个物件，你凭什么把他霸占住？只凭他喜欢的人是我，这一点还不够吗？温姑娘若是有办法说服摄政王娶你，你也就不用特意放低身段过来跟我这个商户女谈条件了。既然如此，你说我凭什么？至于刚才温姑娘说令祖父愿意帮忙，那也跟我无关，你可以让你的祖父出面跟摄政王谈，即便摄政王觉得你温家有谋反之心，想要把你们温家处置了，那也是你们自己蠢，怨不得人。南希，你最好考虑清楚。没什么需要考虑的，温姑娘请自便吧，恕不奉陪。温岚神色一阴，冷冷地盯着南希从容离开的背影。南姑娘和郡主今天也来听戏。南希点点头。福成公子能不能告诉我们，齐王找你干什么？没什么不方便说的，齐王看上了我，让我做他男宠。话音落下，雅间里一片死寂。齐王有断袖之癖，癖好也因人而异，可能他原本并没有断袖之癖，只是因为我容貌出色，所以让他生出了占有的想法。那你答应他了？当然不能答应了，福成公子是青阴楼台柱子，怎么能委身另外一个男人做男宠？齐王提出这各样荒谬的要求，简直是欺人太甚。小郡主不用气愤，我给两位唱一曲。太好了。福成公子还没来得及唱，雅间的门就被敲响了。南希赶走公然挑衅他的心机女后，不想却又被心机妹妹狠狠算计，想让她身败名裂。我家姑娘听说小郡主在这里，
说有话要跟小郡主单独谈谈。你家姑娘是谁？本郡主不是阿猫阿狗，谁让我去我就得去，转告你家姑娘，她要见我让她自己过来。我家姑娘是郡主认识的人，只是……他有些顾忌的看了一眼南希和浮尘公子，意思很明显，有事就先去，不用管我，我在这里等你。我很快回来。银胜，跟上去看着，别让小郡主吃了亏。是。有人在故弄玄虚，南姑娘猜到是谁了？如此拙劣的伎俩，不用想都知道是谁。有件事我想问问公子。南姑娘，请问，你是摄政王荣誉的人？不是。浮尘公子看着南希，语气里隐约流露出几分关心。摄政王对你好吗？你是真心喜欢摄政王？摄政王对我很好。是吗？那就好。那就好。南希心下越发古怪。就在此时，天字号雅间门外，南月脸色苍白的对着一群人哭诉。方才我看见姐姐和浮尘公子进了这间房，让人过来看了看，可是在外面一直喊人，却没人应我。我担心姐姐，万一她出了什么事。南姑娘可是摄政王的人，这要是让摄政王知道她跟一个戏子共处一室，那还得了？想想南希两人，此时药效已经发挥作用了。南月几乎迫不及待地撞开门冲进去，让所有人都看到丞相府嫡女的丑事。这是在干什么？此处是我清音楼贵客雅间，任何人不能接近此处。谁让你们过来的？岑老板，大姐不知道是不是出了什么事，她跟浮尘公子进去已经好一会儿了，这房门我打不开，还请岑老板帮我把门打开，我担心姐姐遇到危险。谁是你的姐姐？前几天外面传的风风雨雨都是你跟顾青书的事情，不知道的人还以为南大姑娘移情别恋，抛弃了顾青书，转而另投图摄政王的怀抱，事实却是你跟顾青书暗度陈仓，甚至怀了他的孩子。你就是这样对待自己的姐姐？我没有。对，我也想起来了，听说南月姑娘把南大姑娘的手都给划伤了，依我看，应该是为了争夺顾青书，想把自己的亲姐姐除掉。我没有，真的只是担心姐姐，我没有要害她。你有没有害南姑娘的心思，只有你自己知道。是不是顾青书让你来求得南姑娘的原谅，好让丞相大人继续助她平步青云？南月脸上一阵火辣辣的发烫，但眼下是要让他们看到南希的丑事。你们怎么说我都行，可是能不能先让姐姐出来？我真的担心她，万一浮尘公子生出其他的心思。南月姑娘着实是冤枉了我，找这么多人过来见证自己的姐姐与男子共处一室，这是担心还是陷害？你是怕自己的姐姐死得不够快？你怎么会？南月姑娘看到我，似乎很震惊。你想问我怎么会在这里，还是说我为什么没中了你的药？不可能，我明明亲眼看着他进去的。正在此时，雅间的门从里面被打开，竟是摄政王和南希走出来。这么多人围在这里，是打算捉奸在床吗？众人满脸惊讶，南月更是脸色煞白，看着出来的两人震惊到无法反应。我今天难得跟王爷一起来听戏，没料到会遇到这么一出，各位以为我在这里私会其他男子。一夜之间，他竟被亲姐姐卖到怡红院，就连母亲也被送去军营伺候将士们，原因却是他在姐姐的茶水里下药，想让姐姐与戏子苟且，从此名声扫地。没想到下一秒，这么多人围在这里，是打算捉奸在床吗？没有，我是担心姐姐。担心我？一边说担心，一边带着这么多人来捉奸。原本我只想跟你井水不犯河水，但你既然三番两次主动找死，我若不成全你，似乎对不起你的一番苦心。南月咬唇跪在地上，脸色苍白羸弱，眼泪扑簌簌的流下来。既然你这么喜欢捉奸，我就让你捉个够。银月，稍后让人把他送去怡红院，那里嫖客多，让老鸨带他去好好观摩观摩。是，姑娘。不，姐姐，你不能这么做，我也是父亲的女儿，父亲不会同意你如此对我。我不能。王爷觉得我能这么做吗？把南月送去怡红院，让老鸨好好调教。南月顿时如坠冰窖，银月抓起他的胳膊就要往外拖去。摄政王饶命，大姐，求求你饶了我吧。浮尘晚间，你来摄政王府一趟，本王有事跟你说。浮尘点头，荣誉便带着南希离开了。浮尘来到3号雅间，南月的娘柳氏全身被绑住，他能听到外面女儿南月的动静，但却毫无办法。怎么想去救你的女儿？放开我！你们母女二人真是不知死活，设下如此阴毒计策，却没想到会把自己葬送吧？你说你们惹谁不好，偏要去惹一个最不能惹的人，这不是自己找死吗？放心，南月进了怡红院，这辈子别妄想着再出来了，本公子会让他在怡红楼里过得跟神仙一般快活。至于你，好歹也是做过头牌的人，服侍人的本领应该不错，索性就送去军营伺候将士们如何？柳氏惊恐地瞪大眼，放开我！我要去告诉南相，你这个该死的戏子！南希刚回府不久，门外管家的声音就响起：姑娘，相府来了人，
说是丞相大人让您即刻回相府一趟。丞相大人这么快就得到南越和柳氏的消息了，那姑娘要回去吗？相府势力大，眼线多，得到消息并不奇怪。你家王爷呢？王爷在书房，正在跟辅臣公子谈事情。堂堂摄政王绝不可能跟一个戏子谈事，所以辅臣公子绝对还有其他身份。比起回丞相府承受父亲的怒火，现在更应该去确认辅臣公子的身份来历。让本家告诉相府来传话的人，就说我今天受了惊吓，要在摄政王府中好好休息一晚，明天早上再回去给父亲请安。是，姑娘。走，随我去王爷的书房看看。辅臣公子，还记得下午在青音楼的谈话吗？你是什么身份？除了想知道我的真实身份之外，你还有其他的问题要问我吗？我还想知道，我俩之间是否有着什么我不知道的关系？关系的确是有，但是在告诉你之前，我得先征得你娘的允许，因为以前有过约定，我不能擅自打破这个约定。你跟我娘的约定？不是，是你娘跟其他人的约定，不得她的允许，任何人不能擅自打扰到你，更不能告诉你的真实身份。我的真实身份？我不是丞相府的女儿吗？难不成还有别的身份？此事说来话长，你先告诉我，你是我娘的什么人？我是你娘的侄子，你娘是我的姑姑，我俩是嫡亲的表兄妹，如假包换。我怎么从未听母亲提起过我还有什么嫡亲的表兄？那公子祖籍何处？这个暂时还不能说。好吧，除此之外还有什么能说的吗？比如说我娘还有什么亲人，这些年为什么从未听我娘提起过？因为一个约定。又是约定，这些年母亲只字未提的身世，究竟源于一个怎样不能说的秘密？那我明天回去问问母亲。福臣公子点头。改日有空，我登门拜见姑母。南希没再说什么，福臣公子很快提出告辞。次日一早，南希乘马车回了相府，毫不意外，他的父亲还有李氏母女以及他13岁的儿子一早就在家里等着他。妮妮，你给我跪下！他的嫡女恨透了他，甚至将他的另一个女儿卖到怡红院，就连夫人也要休了他。这都是这么多年他宠妾灭妻，纵容妾室庶女，欺压嫡女的结果。妮妮，你胆子肥了，竟把南越送到怡红院，给我跪下！父亲怎么一大早就这么大火气？是家人没伺候好，还是被皇上训斥了？大小姐还知道关心自己的父亲，这不知道的人还以为大小姐多有孝心呢。我跟父亲说话，你在哪根葱？插什么嘴？你南希，你怎么跟长辈说话的？还有没有一点规矩？大姐现在有摄政王撑腰，哪里还会把长辈放在眼里？忤逆父母，不敬尊长，就该罚去跪祠堂。我家姑娘在南府是嫡女大小姐，你们不懂得尊卑，身为庶子庶女，居然敢对嫡姐叫嚣，这是吃了雄心豹子胆了。你是什么东西？主子在说话，轮得到你这个贱婢？你也给我闭嘴！仗着自己是南府唯一的男丁，说话就这么有底气，你信不信我让你变成公公？你敢！银月说得好。南夫人脚步沉稳地从门外走进来，目光凉凉看着眼前这一幕。堂堂丞相治家不严，为老不尊，公然圈养外室，纵容妾室庶女欺压嫡女，尊卑混乱。我倒想看看事情传出去之后，天下人会如何评价你这位高权重的大周丞相。话音落下，屋子里顿时一片寂静。南行之目光阴沉地看向南夫人。袁氏，别忘了你的身份。我什么身份？丞相夫人的身份。今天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若是我决定休了你，是不是以后就再也不用顾忌什么身份了？南希诧异地看着他娘，他以为最多只是和离而已，没想到他娘居然这么霸气，要当众休了堂堂一国之相。你简直胡说八道！胡说八道？你看我像是在胡说八道？南行之的脸色一阵青一阵白，几乎气得头顶冒烟，简直是笑话。自古以来只听过男人能休妻，还没听说过女人能休夫的。夫人这话说出来也不怕遭天下人耻笑。哼，我既然敢说，就不怕任何人耻笑。当初是我眼瞎才看上一个虚伪自私、薄情寡义的东西。既然南行之对我无情，我觉得我俩之间的夫妻情分到此也该结束了。胡说八道，你简直不可理喻！南行之气得咬牙，额头上青筋暴跳，眼神恶狠狠地盯着他。我过来是想跟相爷说一声，从今天开始，别再找希儿的麻烦。外面的事情我也听说了，南越陷害希儿在先，他们母女得到任何下场都是咎由自取，别动辄把希儿叫过来兴师问罪。相爷要真是有本事，自己去把他们母女救出来；若没本事，那就让他们自生自灭。谁让他们不知死活的惹了希儿？希儿，跟娘走，别理他们。啊！母女二人转身离开了松鹤院，浑然不管身后那几人恨不得杀了他们的眼神。很久没发威了，瞧你爹那难看的脸色，我真是无法想象他这个丞相是怎么当的。当今皇上大概是眼瞎了吧？父亲在外面可比在家里会做人。呵，这是当然，在外面他若是不会做人，又如何能坐上位高权重的丞相之位？当初若不会做人，又怎么会哄得我对他死心塌地？南希沉默地挽着他娘的手臂。娘，
人都有看走眼的时候，女儿曾经不也是看错了人？相比之下，娘比她聪明有魄力多了，而她上一世却蠢到受顾青书算计摆布，害得荣誉不得善终。希儿，你昨天在青音楼里是不是见到了浮尘公子？啊，他跟你说了什么？他说他是我的表兄。南夫人闻言不悦的冷哼一声，娘怎么了？浮尘公子说的是真的吗？娘居然还有这么大的一个侄子，这些年怎么从来没有听娘提起过？没什么好提的，说起来也是气人，这些人如此阴魂不散。阴魂不散，南希心头古怪。这么说来，浮尘公子说的是事实，他真是娘的侄子。南夫人缓缓点头。他还跟你说了什么？其他的倒是没说什么。看得出来，南夫人心情十分不好，呆坐着很久才说话。被人看不起的商户女，实则却是身份尊贵的长公主，就连她女儿也是下任女皇候选人，只因一个约定隐姓埋名。然而一个人的出现打破了原本的平静。该来的总会来，娘之前没给你说娘的身世是不想让你困扰。希儿，你是不是真的决定要嫁给摄政王，并且非他不可？非他不可，我现在已经喜欢上了荣誉，已经做好了跟他相守一生的准备。既然如此，我大概要跟摄政王深谈一谈了。择日不如撞日，就今天吧。娘，这么急？反正我现在也闲着，与其让你心里一直憋着疑问，不如早些让你知道真相。南希听到这里，已经猜到娘的身份大概非同一般，否则不至于这么为难。南希母女到了王府，看见浮尘也在荣誉的书房，似乎早就预料到他们会过来。姑母，谁是你的姑母？希儿，你先出去玩会儿。南希微愕，目光对上荣誉，摄政王朝他点头，意思也是让他暂且回避。唉，那好吧。16年一满，姑母是不是？我暂时不想听你说话。转头看向荣誉，摄政王是不是早已知道了希儿的身份？略知一二。王爷想当皇帝吗？以前未曾有过这个想法，若希儿想当皇后，本王便为她夺来江山，江山未辟，娶她为妻。南夫人却平静如初。大周摄政王位高权重，连皇上都忌惮，真想争个皇位来做做，也不是什么难事儿，难的是舍不舍得放弃这一切。若王爷当真知道希儿的身世，就该明白我说的这句话是什么意思。本王明白夫人的意思，除了南希，这世间没有第二样东西是本王不能舍的。什么都能舍弃，男人的尊严和傲骨也能舍？没什么不能舍的。大周摄政王荣誉本领强悍，今日握着的一兵一卒都是他自己靠本事得来的，就算放弃这些，重新开始，他依然可以轻而易举得到。唯有南希，若放了手，以后就再也没有机会了。刚才我跟王爷说笑的，王爷什么都不用舍弃，拥有强悍的实力和至高无上的权力，才能更好的保护希儿，也能护得自己安然。就算没有这些，以摄政王的本领照样可以保护南希表妹，姑母不用担心这些。哼，为什么不担心？东陵那些豺狼虎豹是那么好对付的。浮尘神色微变，有祭司殿在。祭司殿只能约束心正的忠臣，约束不了那些心术不正的野心者。现在东陵朝局如何？陛下龙体渐弱，处理朝政已有些力不从心，还望姑母能早些回东陵。东陵储君何在？太子皇兄身子也越来越弱，情况堪忧。南夫人一副不出所料的表情。所以你让我回去，你皇伯父之情？知情。既然如此，此事我考虑考虑。姑母可以好好考虑，不过也别考虑时间太长。陛下身子骨弱，一日不如一日。唉，我问过希儿的意见，她说此生非王爷不嫁。既然如此，我也不会用什么规矩来约束你们。若王爷真的要跟希儿在一起，这以后谁娶谁嫁还不好说。但有一点是可以肯定的，王爷不能纳妾，这辈子只能有希儿一个人。夫人不用担心，本王不会有第二个女人。但希儿以后可能会有其他。这也不可能，她这辈子只能有本王这一个夫君，没有第二种可能。南希在花园里逛了约莫半个时辰，这才姗姗来到荣誉的书房。荣誉，我娘呢？回去了。怎么没跟我打个招呼就走了？我有话跟你说。什么事？王爷似乎有点不太高兴，怎么了？荣誉想到南夫人说的南希以后可能会有其他夫君，就惊慌失措。你是我一个人的。我是王爷一个人的，永远都是。荣誉，你怎么了？你喜欢当公主还是当皇后？我喜欢当你的妻子。这句话像是有魔力一般，让荣誉浑身紧绷的神经一点点放松了下来。能被随意践踏的商户之女，一夜之间竟成了女皇继承者，就连权势滔天的摄政王也甘愿为她俯首称臣。你的母亲就是东陵轩辕皇族大公主。你说什么？东陵，天下9国中最强的国家大公主，我娘居然有如此尊贵的出身，那她怎么会隐姓埋名到了大周？轩辕氏能征善战，有争霸天下的野心，可祭司殿崇尚和平，所以他们每隔200年就要选一个女皇，以缓解君王血脉中压抑不住的野心。东陵轩辕氏信奉神灵，祭司殿受臣民敬仰，历代皇帝挑选储君都会征求祭司殿大祭司的意见。轩辕氏自称帝以来只出现过2位女皇，
这2位女皇皆是因为祭司殿的预言。轩辕是又到了女皇称帝的时候。每200年一次，东陵已到了第3任女皇掌权的时候。我娘既然是大公主，那应该也是女帝的人选之一。东陵当今皇帝已年过古稀，16年前，大祭司提议让你娘做皇储，可当今皇上并不同意。为什么？因为他想废除女帝登基这个规定，以后公主不再享有登基为帝的资格。但废除规定也有风险，所以他避开自己的儿子，而是立了嫡长孙，也就是长皇子的儿子。难道隔辈相传就能打破这个规定？显然不能，所以原始长皇子跟你娘做了个约定。什么约定？他愿意给你娘肥沃的封地和皇族公主应有的富贵，甚至愿意加倍补偿，只要他愿意离开。我娘不登基就不登基呗，为什么一定要让他离开？因为祭司殿的预言。然后我娘就答应了。你娘本来就没什么野心，也不想因为皇位跟自己的皇兄侄子反目成仇，所以就接受了长皇子提出的约定，16年之内不回东陵。为什么一定是16年？大祭司给出了一个预言，以16年为期限，嫡长孙被立为储君之后，直到弱冠之龄，若无疾病缠身，不会意外身故，那么就证明神灵接受了这位储君，女皇登基的规定也就成功废除了。那福臣公子求见我娘的目的是什么？现在16年已经期满，福臣奉命请接你娘回东陵。就算16年已满，可依着长皇子对我娘的戒备之心，也不该主动要求接我娘回去才是。那位嫡长孙身体孱弱，无力担负社稷。我娘答应了。你娘还在考虑。荣玉，你觉得我娘应该回去吗？16年未曾踏足的皇族国都，谁知道那边变成什么样？局势不明，前途是吉是凶都不知道，怎能让人安心？你娘就算回去，也不会再做女皇。为什么？这一代女帝其实是你。我居然是东陵女帝。南希做梦似的。东陵将来的女帝，你现在连储君都还不是。我要是做了女帝，岂不是可以光明正大的拥有3宫6院72皇夫？荣玉内心一惊，直接抱紧了南希。不行，你是我一个人的，这辈子都是，不许你想其他人。荣玉，你先放开我，我快喘不过气了。荣玉的手这才缓缓松开，南希摸着荣玉的脸，坚定地告诉他，我刚才跟你说笑的，这一生我只是你一个人的妻子，只属于你，没有其他人。那说好，这一生我们都只有彼此。其实当女皇也没什么好的，需要每日忙于朝政，批阅奏折，忧心天下苍生，还要处理很多繁杂的事。我这样的性情，哪里像个君临天下的女皇？如果你真的不想做，我来想办法。